老婆的微信头像突然从卡通换成了性感自拍，我开始觉得不对劲。直到那天，我在她的健身包里发现了一件蕾丝内衣，上面还沾着不明痕迹。我决定跟踪她，看看她每晚健身到底在做什么。没想到真相远比我想象的更狗血。老婆的微信头像是个卡通人物，我笑她30多岁了还这么幼稚，她却嘲讽我不懂时尚。最近她却突然将所有社交账号头像全换成了性感照片。我开玩笑问她是不是有第二春了，她却红着脸支支吾吾说我疑心病犯了。后来我想通了，这一定是跟她最近忽然爱上健身有关。我下班回家时，周宇正在洗澡，浴室里传来他模糊不清的声音：江淮，外卖在微波炉里，你自己热一下，晚上我要去健身，就不在家吃饭了。我一边答应着，一边溜进了卧室。他的手机正放在床头柜上充电，我小心地拿起来，输入密码解锁。我循着一颗星快速地翻看了他的微信，所有的聊天记录都很正常。正想打开其他社交软件时，淋浴间的水声停了下来。我急忙将手机放回原处，装作在衣柜里找衣服的样子。1分钟后，卧室的门开了，周宇披着湿淋淋的头发快速走了进来。他拔掉充电器，怀疑地看了我一眼，见我神色如常，才舒了一口气，脸上堆起笑容，用甜得腻死人的声音说：老公，今晚教练给我制定了新的锻炼目标，所以可能会练得晚一点。等会儿你把家里卫生打扫一下，衣服也要洗了，晚上就早点休息，不用等我。说完，他在我脸上亲了一口，扭着腰去衣帽间化妆了。我坐在床上，打开微信，开始翻看周宇的朋友圈，越看越觉得心凉。结婚1年多了，周宇原本并不热衷于发朋友圈，甚至微信头像都是用的卡通人物。以前我笑他一把年纪了还装可爱，他还鄙视的说我不懂时尚。可最近他的微信头像忽然换成了一张性感的自拍照，甚至朋友圈也更新的勤快了起来。他最近发的全都是对着镜头搔首弄姿的自拍照。我旁敲侧击地问过他，他却瞪圆了眼睛说：我不趁着自己尚有几分姿色的时候发点自拍，难道等着年老色衰没人看了再发吗？直到那天，我开玩笑地问他是不是有第二春了，他红着眼支支吾吾地否认，我才惊觉不对劲。仔细想想，他的一切改变都从3个月前和同事一起拼单办了张健身卡开始。怀疑的种子一旦种下，就很容易生根发芽。我走到衣帽间门口，故意摸着自己最近略有些发福的肚子，唉声叹气道：周宇，我最近好像也胖了不少，要不我也跟你一起去健身。他捏着口红的手一顿，有些紧张地开口：我办的健身卡是做活动时跟同事拼单的，你现在去的话价格太贵了，等下次有活动我再带你去吧。好了，我要来不及了。他随意涂了几下口红，抓起包包推开我出了门，慌张的表情和嫌弃的语气让我的心沉入了谷底。想到前2天我在他健身包里翻出的东西，我再也坐不住了，决定跟着他一探究竟。老婆慌张的表情和嫌弃的语气让我的心沉入了谷底。想到前2天我在他健身包里翻出的东西，我再也坐不住了，决定跟着他一探究竟。2天前，周宇健完身回家，刚洗完澡就被他妈一个电话叫走了，健身包也扔在浴室的角落，忘了收拾。我拖完地走进浴室，准备帮他把包里的衣服拿出来清洗。一顶若隐若现的绿帽子浮现在我的头顶，为了不打草惊蛇，我忍着恶心将内衣塞回包里，还特意整理了一下恢复原样。周宇回家时，我正坐在沙发上心不在焉地看着电视，他脚步匆匆地走进浴室，在里面待了很久，才若无其事地提着健身包出来。见我盯着他，他脸上带着难以掩饰的慌张，下意识地将健身包藏在身后。答案已昭然若揭，可我仍抱着侥幸心理，想先自己探查一番。我强行压下想摊牌的心，装作若无其事，起身回了房间。在我身后，周宇长舒了一口气。我和周宇是相亲认识的，毕业以后我一直忙于工作，总想着先立业再成家。一晃就30好几了，我妈着急拉着我去相了几次亲，我都不太满意。直到遇到周宇，周宇外形条件不错，又是一名教师，按理说应该不难找对象，只是他家里有一对吸血鬼父母，还有一个蛀虫弟弟，而他又是不折不扣的伏地魔。在我之前，他谈过好几个，都在了解他家情况后选择了分手。刚和我在一起时，他故意隐瞒了自己的家庭情况，双方父母又催得急，短短3个月我们就领证结婚了。结婚后，他的问题才慢慢暴露出来，每个月他都会以各种理由找我要钱，拿去贴补他爸妈和弟弟。好在我奋斗多年，如今每个月稳定收入大概在5万左右，手里也有不少存款。想着既然结婚了，他的家人能帮衬一把就帮一把，我对他贴补娘家的事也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次数多了，我觉得每个月打钱也很麻烦，索性给了他一张20万的卡。本想着这20万怎么着也够他花1年了，可没想到仅仅4个月就被他挥霍一空。3个月前，他提出想让我拿出50万帮他弟弟在市里按揭一套新房，我想也没想，便一口拒绝了，并且明确告诉他以后我不会再给他钱贴补他娘家。他跟我大吵一架后摔门而出，当晚更是留宿在同事家里，一直到第2天晚上他才回家。那天晚上，他难得的十分主动，情到浓时他勾着我的脖子，撒着娇对我说：老公，我想通了，之前都是我不对，我不应该只考虑自己家人，不考虑你的感受，以后我不会再拿你的钱贴补他们了。对了，今天我特意办了张健身卡，以后会好好锻炼身体，争取早日替你怀上宝宝。我激动的将头埋在他的颈窝，更是当场承诺，如果她怀孕了，我会再给她一张30万的卡。他的眼睛亮晶晶的，那晚也格外卖力。说来奇怪，自从那天之后，他真的没有再找我要过1分钱。我躲在窗帘后，看着他走出单元门，朝车位走去。我迅速戴上口罩和帽子，换了身衣服下了楼。远远看着他的车驶出小区，我也不再迟疑，打了个出租车准备跟上他。远远看着老婆的车驶出小区，我也不再迟疑，打了个出租车准备跟上他。司机带着怀疑的目光盯着我，迟迟不肯开车。师傅，前面的是我老婆，麻烦你快点跟上他。我有些着急，
司机露出一脸恍然大悟的表情，油门踩得飞起，紧紧跟上周宇的车，一直跟到健身房门口。我坐在车上看着周宇停好车，脚步轻快地上了楼。等他身影消失后，我才不紧不慢地下了车。道过谢后，我也跟着上了楼。我躲在健身房门口，偷偷朝里张望着。周宇正背对着我，在一台跑步机上卖力地锻炼着。我看了半天，也没见他和任何异性有互动。正当我有些动摇，觉得自己是不是太疑神疑鬼的时候，健身房里走出一位肌肉壮硕的教练。他见我鬼鬼祟祟，一直在门口张望，有些怀疑。你是干什么的？在这里偷偷摸摸干什么？他怒喝一声，快步向我走来。眼看着周宇被声音吸引，即将转头看到我，我顾不上解释，慌里慌张的转身跑下了楼。我在楼下又等了半小时，仍然不见周宇的身影。正焦急间，旁边驶过一位外卖骑手，心念一转，我拦下了外卖小哥，塞给他2000块钱，让他帮忙故意将周宇的车门划出一道长长的划痕。周宇平时就很宝贝他的车，听说被人刮花后，心急火燎的下了楼。外卖小哥按照我的吩咐，故意跟他发生争执，拖住他，而我则偷偷溜进了健身房，装作想办卡的样子，问东问西。刚刚那位教练见我全身上下都是名牌，便拉住我，十分热情地介绍起来。我这心不在焉地听着，手机收到外卖小哥发来的短信，提醒我周宇差不多准备回来了。我急忙打断教练，提出加个微信，再具体了解一下。用小号加上教练后，我借口有事准备离开。刚走出健身房门口，就看见周宇怒气冲冲地上楼，紧身运动服已被汗水打湿贴在身上。我灵机一动，假装对门口的海报十分感兴趣，背过身去仔细查看。周宇压根没注意到我，与我擦肩而过。见他进了健身房，我才松了口气，转身下了楼。回去的路上，我开始翻看教练的朋友圈，试图从中找到些蛛丝马迹。可翻了半天，除了正常的宣传视频，没有任何其他内容。我心里不由得松了口气，看起来一切正常。也许真是我自己想的太多了。就在我准备退出朋友圈界面时，一张照片吸引了我的注意。我点开一看，脑子里轰的一声炸了。照片里，周宇穿着那件蕾丝内衣，正趴在床上，脸上带着诱惑的表情。我点开朋友圈一看，脑子里轰的一声炸。我将图片保存下来，想要立马发微信质问周宇，可残存的理智提醒我不能操之过急，仅靠一张照片说明不了什么。我将保存的照片发给教练，故意装作很感兴趣的问他办卡需要多少钱，办了卡是不是有更多照片可以看。教练很快回复我，兄弟，你真有眼光，这是我们这最漂亮的女会员，我们会员费1年18888，缴纳之后不仅有照片可以看，只要你出得起钱，约出来玩玩都可以。心里正思考着如何进一步取得实质性证据，教练又发了一条消息，哥们，你运气挺好，刚入会就赶上我们的活动，周末有个健身派对，很多优质女会员都会参加，只要你肯出钱，包你玩得开心。我急忙一口答应下来，交了1000元入场费。很快收到教练发来的派对开始时间和地点，我正对着手机发呆。周宇回来了，一进门他就怒气冲冲将包扔在我身上。我心里一惊，收起手机，小心翼翼地问他怎么了。他一屁股坐在我旁边，没好气地说，今天真倒霉，健身的时候被外卖小哥刮花了车，他又没钱赔，我跟他吵了半天也没用，气死了。他转头看着我，带着一脸期盼的表情，老公，我心情不好，你不意思意思？我松了口气，掏出手机转账3000元，并且偷偷附上了一个带窃听功能代码。本来是公司下属发给我测试的，没想到用在了自己老婆身上。老公，我弟弟开上一辆车，你能不能赞助一点？想着那些不堪入目的照片，我急于作呕，冷冷地推开他。他被我推倒在地上，一脸委屈地红了眼睛。江淮，你怎么那么小气？我弟想要辆车怎么了？你又不是买不起，至于这样吗？本来我还有个好消息要告诉你，你这样真是扫兴。说着，他从包里掏出一张纸，扔在我脚边。我捡起来一看，是张 B 超报告，上面清楚地写着已怀孕1个月。我天灵盖之发麻，捏着报告的手都在颤抖。自从他3个月前说想跟我生个宝宝，我们就一直积极备孕。可2个月过去了，他的肚子还毫无动静。上个月我特意去了一趟医院，医生建议我做个检查，检查后发现我有弱精症，不仅极难受孕，而且很容易造成先天畸形。医生建议我暂时不要考虑要孩子，先治疗。为了杜绝意外，必须严格避孕。我怕周宇知道后嫌弃我，特意让医生给我打了男性避孕针。回家后，我暂时没有告诉周宇，想着以后找到合适的机会再告诉他。所以，周宇肚子里的孩子根本不可能是我的。我没想到他无耻到这种地步，竟然乱搞都不做任何措施，还妄想着让我替他养这个野种。此刻见我全身发抖，他以为我是因为激动，眼里闪过一丝得意。你不是说我有了孩子会奖励我吗？他一边发着嗲，一边往我怀里钻。我不动声色地搂住他，伸手抚摸着他的肚子。我发现老婆在外面乱搞，但在一起的时候，我还是不动声色地搂住他，伸手抚摸着他的肚子。好，等宝宝稳定了，老公一定给你一份大惊喜。时间过得飞快，转眼就到了周末，健身派对就在今晚举行。下午，周宇提着健身包准备出门。老公，今晚我和同事约好了，健完身一起去打麻将，你不用等我。等他走后，我立马打电话给我的好哥们杜宇。杜宇是个不折不扣的富二代，平时不务正业，就喜欢投资拍短剧。我早就跟他沟通好了，让他带名剧组里化妆师过来替我改造一下，最好化成亲妈都不认识的那种。他很快带人上门，经过一番改造，我被画成了高鼻梁大眼睛的帅哥，我很满意。又找他借了他的跑车，直奔健身派对举办场所而去。按照教练发来的定位，我开车抵达了一座位于郊区的私人别墅。到门口时，周宇正穿着暴露，端着酒杯在门口和人交谈。见我开着跑车，他小跑着跟了过来。我刚下车就被他蹭在车门上，一脸媚火的样子。帅哥，你这跑车不便宜吧？你长得跟我老公有点像，不过你比他帅多了。我捏住他的手腕，沉着脸问他，你这么不要脸，你老公知道吗？
他的笑容僵在脸上，半晌甩开我的手。神经病，都来这玩啊，还装什么正经？他恼怒地骂了我一句，转身就走。教练见状小跑着过来，一脸讨好的笑。哥们，别生气，这娘们就是被捧坏了。没关系，我们还有很多优质女会员，进去看看啊，看上哪个扫码就可以了。我跟在他身后进了别墅，一踏进门，我忍不住倒吸一口凉气。整个别墅布置的氛围极其奢靡，每个女会员胸口都挂着一个二维码，墙上贴满了海报。教练跟在我身后，热情地给我介绍，不论看上哪个女人，只需要扫码。我忍着恶心，随意拉过一个女会员，带着她上了楼。进了房间，我催着她去洗澡，自己则坐在床上，打开窃听软件，戴上蓝牙耳机。刚刚，我亲眼看着周宇被人带进了房间，耳机里很快传来熟悉的声音。男人喘着气问他：“你说是你老公好还是我好？”周宇娇滴滴的回答：“当然是你好了，他又油腻又丑，要不是看在钱的份上，我1分钟都不想跟他多待。”不到3分钟就恢复了安静。我正想取下耳机，令我没想到的是，耳机里竟然又传来他弟弟的声音：“姐，你说好了要让他给我买车，什么时候才能拿到钱？”放心吧，我告诉他我怀孕了，过段时间他就会把钱给我。可是姐，你这孩子也不是他的呀。周宇嗤笑一声：“在我肚子里的，我说是谁的就是谁的，反正到时候找个理由打掉就行了。”我冷笑一声，关掉软件。我是真没想到，他竟然这么不要脸。结婚以来，我对他可以说十分宠爱，平日里转账红包都是家常便饭。可他不仅没半点感恩，反而费尽心思想着如何从我这里骗钱。事已至此，我对他再也没有半分留恋。我将录音内容保存好，思忖着如何让他身败名裂。女会员出来的时候，我已经走了。刚刚我在大厅里逛了一圈，利用事先准备好的针孔摄像头，将现场的视频都拍了下来，包括墙上贴的海报和女会员利用二维码收款的动作。我正准备离开，却被教练带人拦了下来。他一脸抱歉：“哥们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个规矩，走的时候要搜身和检查一下手机。”我故作惊讶地捂住嘴巴，趁机将手心里的微型摄像头藏进嘴里，随后交出手机，张开双臂等着他们检查。一番折腾后，他们才放我离开。回到家，我第一时间将摄像头里的视频内容导入电脑中保存好，本想立马去派出所举报他们，但转念一想，单凭我手里的证据也没办法重创他们，我需要一个更严重的罪名将他们一网打尽，不能让这样的组织死灰复燃，继续祸害更多的人。我回忆起看过的照片中，有几名女会员脸看起来很稚嫩，并且明显带着不情愿的表情。我翻出其中较为明显的几张，发给教练，委婉的表示对这几名女生很感兴趣。哥们，你还是看看其他的吧，这几位你就别想了。收到回复后，我连续打了几个问号过去，再三表示我愿意花大价钱，可对方迟迟不肯再回复我，直到我发过去一笔2000元转账并备注咨询费，对方才支支吾吾的开口。兄弟，我想你应该也能看出来，这个不一样，所以不是你这种级别的会员能碰的。如果你确实喜欢的话，可以考虑升级我们的至尊 VIP， 会员费会贵一点，并且最少要介绍一名会员才可以。看到他的回复，我气得浑身发抖，这群人可真他妈行，既然他们这么不怕死，说什么我也得送他们一程。我立马发过39999的会费，并承诺3天内介绍新会员入会。转头我就找上了杜宇，他虽然是个纨绔子弟，但正义感还是很强的。听完我的描述，他气得一拳捶在桌子上：“神他妈的健身会所，看老子不给他一窝端了！”他当即在我的推荐下加入了健身俱乐部，并且立刻转账6万元会费。教练乐得合不拢嘴，信誓旦旦的保证最晚后天就给我们将人带来。2天后，教练发来信息通知我们去酒店验货。按照他发来的定位和房间号，我们很快赶了过去。一进门就看见2名女生坐在房间里瑟瑟发抖。我和杜宇怒火中烧，走过去想拉他们起来，可2人吓得往后缩去，嘴里哀求着求我们放过他们。我叹了口气，柔声安抚他们：“放心吧，我们不是坏人，我们是来帮你们的，跟我们去派出所举报他们好吗？”听说我们要去报警，他们明显焦躁不安起来，他们拉住我们，急得眼泪都快掉下来了。“求求你们千万不要报警！” 2人边哭边给我们讲述他们的遭遇。原来这几名女生都是兼职时被人弄晕后强行拍下视频和照片，等清醒后，那群人渣就拿着照片威胁他们，再加上他们本来就是因为家庭困难才出来兼职，所以没一个人敢反抗。最终确定每次带他们去酒店的就是周宇。我和杜宇听得全都发硬，杜宇更是一拳砸在墙上：“妈的，这群畜生，老子一定要让他们牢底坐穿！”我和杜宇再三保证不会透露他们的身份，会将他们保护好。2名女生这才松口答应配合我们的行动。我拿过他们的手机，下载了最新升级的监视软件，不仅可以窃听，还能在不点亮屏幕的情况下进行缜密的拍摄。到时他们只需要握着手机就能记录下犯罪证据。做完这些，我和杜宇分别给他们转账1万元，并备注自愿赠与，然后将他们送出酒店。我们心事重重地走向地下停车场，准备取车离开。没想到刚打开车门，旁边一辆面包车上下来几名壮汉，不由分说将我们双手捆住，强行塞进面包车里。而车里正坐着面无表情的健身教练。我和杜宇心里一惊，难道是我们暴露了？以他们的手段，恐怕我们很难有好下场。见我们脸色不好，教练扯动嘴角笑了一下，看着他皮笑肉不笑的脸，我们更加害怕了。2位别紧张，是我们老板要见你们，都怪我手下的人行事粗鲁，你们可别见怪啊。说着他挥了挥手，面包车平稳地驶出了停车场。一路上我们都心惊胆战，脑海中幻想了无数杀人灭口的画面。大约颠簸了半小时左右，面包车停在了一栋乡间别墅前，我们被人拖下了车，有人上来替我们松了绑。
正思考着如何脱身，别墅的门开，从别墅里走出来一个面带笑容的男人。我和杜宇一看，放下心来，这人我们认识，是当初大学的时候的室友秦风。不过这人心术不正，早在读书那会，他就整天琢磨着捞偏门。我和杜宇跟他关系一般，毕了业更是多年未曾联系过。同学会时听人说过，毕业后他就傍上了富婆，后来靠着富婆开了家健身房，据说生意不错。可我们怎么也没想到，他竟然干出这样禽兽不如的事来。见我们愣在原地，秦风大笑着走过来，给了我们一人一个熊抱。他低头看见我们手腕上的伤痕，当即变了脸色。秦风冷冷地回头看着站在身后几名壮汉，沉声说道：“我让你们将两位请过来，你们给我把人绑过来，是不是活腻了？”几名浑身肌肉的壮汉吓得跪在地上，用力地扇自己巴掌。没多久，几人脸就被扇得肿了起来。我和杜宇对视一眼，浑身发冷。以秦风现在的势力和手段，如果发现我们谋划的事，恐怕我们两个都会死无葬身之地。我们强装镇定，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脸。秦风，你小子现在混得可真不错呀！闻言，他高兴地拍拍我们的肩膀。前几天我看见你们的资料，一眼就认出是我的老同学。这不，今天我让他们等你们过完瘾，将你们请过来，咱们兄弟三人好好叙叙旧。说着，他做了个请的手势，将我们请进别墅。这顿饭我和杜宇吃的食之无味。席间，秦风的手机响了起来，他按下免提，一个甜腻的女声传了出来：“老公，你在忙什么呢？我家那头死肥猪不在家，你要不要出来跟我玩玩？”我的心揪了起来，这声音我太熟悉了，正是周宇。秦风漫不经心地吃了口菜：“不了，我在等我朋友吃饭呢，改天吧。你这个小贱人，一天不玩你就浑身难受是吧？”对面嘟嘟囔囔的撒了口胶，挂了电话。我的喉咙一阵发紧，看秦风神色如常，似乎并不知道我就是周宇的老公。江环，你看我干什么？赶紧吃菜呀！秦风见我只顾着打量他，招呼我赶紧动筷。我干笑两声，埋头吃饭。好不容易挨到吃完饭，秦风又提出去喝点酒。我和杜宇赶忙推辞，见我们实在不想去，他这才作罢，招招手吩咐手下将我们送回去。一直到回到停车场，坐进我们自己的车里，悬着的心才落了地。杜宇正准备发动汽车，我们的手机同时响起了提示音，对视一眼，我们不约而同地拿出手机，是监视软件发来的提示，上面显示对方启动了监视功能。我们打开录屏功能，点进软件查看，屏幕里几名凶神恶煞的壮汉围住几名女孩，为首的正是秦风和那名教练。听筒里传来女孩们的哭声，还有断断续续的求饶声：“求求你们别再逼我们了，我们真的不想去陪他们了。”秦风一脸坏笑的伸手扯住说话的女孩头发，一把将她拉到面前，狠狠一巴掌扇在她的脸上。“你说不想就不想，信不信我把你的照片发到网上，让你的亲戚朋友都来看看你是什么货色？梁总看得起你们是你们的荣幸，他付了这么多钱，你们说不去，那把钱赔给我啊！你们以为自己还是什么好货色吗？都是一群破鞋！”女孩半边脸高高肿起，呜咽着不说话。秦风将她甩到一边，示意几名手下强行将女孩们拖出去。被甩到一边的女孩突然站起身，冲到窗户边，对着正准备上前的壮汉们哭喊道：“别过来，再过来我就跳下去！”可没人搭理她，眼看着他们越逼越近，女孩闭上了眼睛。“不要啊！”我和杜宇同时惊呼出声，可没有用，女孩身体后仰，消失在窗户外。几秒钟过后，传来一声沉闷的坠落声。我和杜宇抬起头，两人都是泪流满面，没有丝毫迟疑。杜宇沉默着发动了汽车，一路停落到公安局门口。我和杜宇将手机里的材料连同视频一同交给了警察。打开视频时，一屋子警察鸦雀无声，每个人脸上都凸起了愤怒。视频结束后，几乎是全局出动，多辆巡逻车疾驰而出。可赶到现场时，已是人去楼空，除了女孩支离破碎的身体孤零零地躺在楼下的草地里，她的脸上带着一种解脱的微笑。我和杜宇再也绷不住，跪倒在她尸体旁，放声大哭。如果早一点举报他们，是不是他就不用死了？我回家时，周宇正坐在沙发上涂着指甲油，见我进门，他换上一副虚伪的笑容。他起身过来挽住我，将我拉到餐桌旁，指着桌上的产检报告，笑意盈盈地对我说：“老公，今天我去产检了，医生说宝宝已经稳定了，你说的大惊喜什么时候能兑现？”我冷漠地看了他一眼，强压住想打死他的心。想打死他的心。行，既然这样，明天叫上你爸妈和你弟一起吃顿饭吧，到时我会亲手送上大惊喜。周宇脸上的兴奋之情溢于言表，他笑嘻嘻地拿出手机通知他爸妈，我则将自己关进了房间，开始剪辑视频。我将剪好的视频发给杜宇，吩咐他明天晚饭时间发布在社交平台上，并且特意嘱咐他到时候花钱买点热搜，又给餐厅打电话定好位置，告诉对方明天我要准备求婚，吃饭途中一定要将摄像头对准我女朋友的脸，将她的表情投射在大屏幕上。安排好一切，我才洗漱完上床睡觉。可一闭眼，我眼前就浮现出女孩惨死的模样，几乎一夜无眠。第二天，我顶着一双熊猫眼去上班，整整一天我都心不在焉。好不容易挨到下班时间，我马不停蹄赶往餐厅。周宇一家已经到了，见我进来，他爸妈满脸堆笑。周宇的弟弟也殷勤地替我拉开椅子，又倒了杯水递在我手里。菜很快上齐，我闷头吃饭，不论他们一家如何旁敲侧击，我都没有回应。等菜都吃得差不多了，我掏出手机看了看，周宇的视频被顶上了热搜第一。我微笑起来，起身接过后，在一旁的服务生手里的话筒。餐厅里人声鼎沸，我清了清嗓子：“各位，耽误大家几分钟，我老婆怀孕了，今又特意给她准备了一份惊喜。”一时间，餐厅里的人都停下筷子，盯着我们，有人带头鼓掌，有人大声祝福着我们。我抬头看了一眼大屏幕，镜头正对准了周宇期待的脸，我笑了起来，
将手机里的录音打开，用话筒对准了手机听筒，大喇叭里响起了周宇和他弟弟的对话。所有人面面相觑，很快有人反应过来，不客气地指着周宇骂道：“贱人，荡妇，真不要脸！”越来越多人开始指着他骂起来。周宇整张脸涨得通红，他弟弟起先还一脸不知所措，反应过来后恼羞成怒地冲过来，一拳砸在脸上。我也不甘示弱，反手一个巴掌扇了回去。有人开始朝周宇一家扔吃剩的食物残渣，甚至有位义愤填膺的大妈端过来一碗热汤，扣在了周宇的头上。一片混乱中，不知是谁忽然惊呼出声：“快看热搜！这个女的不就是视频里那个女主吗？哇靠，真他妈劲爆！这个女的也太不要脸了吧！”指指点点中，周宇脸色惨白地打开了热搜，才看了一眼就晕了过去。他爸妈赶紧上前护住他，他的手机躺在地上，正播放着他那些不堪入目的视频。我微笑着退出餐厅，我们这个城市不大，今天发生的一切足以让他在整个城市如过街老鼠一般。事情发酵得很快，我还没到家就接到十几通好友打来表示关心的电话，我都云淡风轻地表示我没事。刚到家，我又接到了岳母打来的电话，她在电话里破口大骂，骂我没良心。当初周宇看我老实才跟着我，没想到我心机这么深重，骂着骂着他又哭了起来。他说周宇气到流产，现在已经送到医院，医生说他以后再也没办法怀孕了。最后他问我能不能不离婚，我差点被气笑了，反问他我看起来就这么像冤大头吗？他见我铁了心要离婚，又说就算离婚，周宇也会分走我一半财产。我忍不住笑了起来，我的存款大部分在婚前就交给我妈保管了，而现在我手里只有不到10万。这几个月以来，周宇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擅自动用我给他的20万补贴娘家，我随时可以起诉他们追回这笔钱。我不想再听他啰嗦，趁他沉默的时候挂断了电话。这天晚上我睡得十分安稳，隔天起床我就接到了杜宇的电话，他告诉我秦风及其团伙已经被抓获归案，他犯的是情节严重，再加上杜宇动用了一些关系，引起了有关部门的重视。纵使他有天大的本事，这次也难逃法网。杜宇托了关系打听，以他的罪行，最低也是无期起步，死刑也极有可能。后来他被判死刑那天，我和杜宇旁听了整个审判过程，我们忍不住拍手庆贺。从法庭出来，我们带上判决书一起去了女孩的墓地。让我们意外的是，他的墓碑前已经站着几名女孩了，她们含着泪替他宣读了判决书。我和杜宇没有打扰他们，悄悄离开了。至于周宇，出院后纠缠了我很长时间，他整夜的跪在房门外求我原谅他，一直到某天他突然消失了。我从新闻里看见他被不雅视频里男主的老婆拿着菜刀追砍，砍成了重伤。我关掉电视，心中毫无波澜，都是成年人，必须为自己做出的选择负责。